哦，所以当一方面我们看到美国为什么支持那么以色列，因为他不敢不支持他，那政治人不敢不得罪嘛。永平一定很了解纽约读书，来来讲讲看。不止如此啊、哦，以色列呢，他军事也是强权呐、啊。刚才那个嘉瑜不是在那边称赞说以色列的情报工作啊、军事部署啊是真厉害啊，是真够厉害啊。这次我们看到那个 BB 扣事件的那个是不是叫8200部队吧？真的好惊人哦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他是真正的军事强权，虽然美国也一直供输他武器。问题是台湾是军事强权吗？台湾美国给我们的武器有给很精良的吗？不是一大堆发霉的过期的吗？那甚至我们有很精良的人员可以从事这些武装斗争吗？现在看起来根本都在台湾的这些答案，不要讲刚才前面那赵大哥问的那几个问题，台湾都不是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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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以外，我们事实上跟中国大陆军力也没有办法相比啊，以卵击石的事情我们为什么要做？那台湾的活路在哪里？那我觉得2758号这个争议哦，大家想想看，民进党是延续执政，是蔡英文到赖清德，可是为什么2758号这个问题在蔡英文时代没有吵起来，可是赖清德现在才刚上台多久？因为2758号的争议本来在民进党内部也是属于非常少数的声音，而这批少数的所谓台湾前途未定论的这一派呢，他们的史观跟逻辑是什么？就说第一个，他们不承认啊，蒋介石集团就是当时呢从中国大陆到台湾来的这个政权，他们不承认它叫做外来政权，他们不承认它统治台湾的合法性，他们叫做来侵略台湾。所以呢，隐含的是就是整个民进党不承认中华民国的这个套路啊。那这个套路呢，事实上赖清德有没有漏口风？赖清德有漏口风啊，在上次跟国民党啊侯康沛的时候，他不是在辩论中他就有讲啊，他说什么这个中华民国宪法他是灾难啊，他不是就讲过了吗？所以他其实内心里他深信不疑的是这套史观，是这套论述，是反对中华民国。可是他唯一解决不了的是说，那你今天做什么中华民国国家元首啊，对不对？你凭什么马上10月10号要来了？你凭什么要主持中华民国的国庆啊？现在国庆被那个韩国瑜弄成他们民进党很痛恨的叫什么“华国美学”哦，这个字我也是佩服民进党，我从来没有听过，直到今年突然出现的哦。简单讲就是说，他把中华民国国旗的元素就弄成比较正规我们国庆日的形象这样子。那赖清德要不要参加？他能不能接受这整个包裹在民进党不喜欢的论述、民进党不喜欢的美学里面？那这个2758号台独的少数派的连台湾都不承认的主流历史论述，我们中华民国派在台湾还是占据多数民众的同时，你在国际搞2758号？那你台湾都搞不定了，这个论述大家都不买单了，那你到底要跟谁去斗争？这件事情我真的很想问问看，你赖清德到底你有没有认知到你是40%的少数总统，你一定要用少数横财入灶取代多数的民意，那你到底要把台湾往哪一条死路上带去？基本上他们的逻辑 我大概懂了，就是说联合国的中国代表权，中美印发书，中国代表权是大陆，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去代表了，所以蒋介石排掉。那你现在想要借联合国这个方法，就是台湾宣布独立。对啊，对，我不代表中国，他就不承认，我不代表中国，所以我就可以进联合国了。那你去宣布独立嘛？对，你宣布独立啊，你有那个胆子，你就宣布独立嘛。然后美国也支持，什么日本，大家全部支持你，你就进了联合国了。对，只有这条路嘛？那你有什么其他路呢？你没有其他路啊。你既然不代表中国，人家这多少年以前把你赶掉的时候，你不代表中国，他代表，那说好，我不要代表中国，我代表台湾，去啊，试试看、啊、又不敢，所以扯了半天，不是，我就讲，等于是白讲，讲了半天没有用嘛，只是自己爽而已嘛。